从中原腹地到雪域高原，从西北边陲到南海之滨，座座军营里拉响防空警报，官兵们集体脱帽默哀，共同缅怀遇难同胞。今天我们心情十分沉痛，但是我一定会把这份沉痛的心情转化为练兵场上敢打敢拼的热情，练强打赢本领，练精专业技能。我们更要牢记历史，增强忧患意识，苦练杀敌本领，把爱国情怀化作备战打仗的实际行动。正在天山深处驻训的武警新疆总队某机动支队，在训练间隙开展悼念活动，向遇难同胞默哀，并通过宣誓、签名留言等方式引导官兵铭记历史，勿忘国耻。我们一定会坚定理想信念，练就过硬本领，誓死保卫国家，绝不让历史的悲剧重演。陆军第78集团军某旅官兵来到驻地烈士陵园，向英烈敬献花篮，寄托哀思。作为新时代的革命军人，我们要继承和发扬好先辈遗志，为全军兴军贡献自己的力量。陆军第82集团军某合成旅组织官兵观看南京大屠杀真相专题片，开展网上悼念活动。武警辽宁总队沈阳支队500多名官兵一起聆听爱国主义教育讲座。无数革命先烈为了保家卫国，甚至献出自己宝贵的生命，我们应该永远铭记，勿忘国耻，珍爱和平。我们也要不断强化自身忧患意识和使命职责，带领官兵在强军兴军的征途中不断向前。万里之外的西非马里，中国第八批维和警卫分队官兵整齐列队，向遇难同胞默哀。我们一定会继承烈士遗志，练强本领，为维护和平做出自己的贡献。